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今天到农村来安装一台二手的美的空调。到农村安空调啊，最怕的是打空调眼儿了。如果是砖墙眼儿还好说，要是遇到石头墙的眼儿，打眼儿就老费劲了。大家看看，这个就是我刚才打的眼儿啊。这个眼儿一开始啊还好打一点儿，可是打了一半就打不动了。拿手电一照啊，就打到石头上去了。就是这个大石头，这个石头啊，前面已经叫我敲碎了，打了一半就是打不动了。最后，因为又不能加水嘛，干打的，一加水的话，那个水渗透了，渗透的到处就是。因为它这个墙啊，实在太老了，这个房子用户说已经盖了50-60年了。打了接近1个小时，一共进去了大约10公分左右，把水钻打的都冒烟了，也打不动。最后没招了，只能和用户协商，在墙外往里抠。在墙外啊抠了个大洞，然后把石头整个拿出来了。现在从外面往里看呢，里面也是全是大石头啊。这老房子呀都是石头墙，石头特别多，而且有的是花岗岩，特别硬啊，比混凝土都难打。所以一般上农村安空调啊，我都提前给用户打电话，让他把眼儿给抠出来，要不拿水钻打也不好打。现在这个空调眼儿啊抠了个大洞，只能以后拿水泥重新糊上了。其实这个空调啊安装特别快，半个小时就可以搞定，但是打眼儿打了1个多小时。它挂空调内机的墙是砖墙的，然后用钢钉给它钉上就可以了。这个墙也是比较松软的，也不是特别硬，所以上面钉了7-8个钉子。室外机只能挂在这个地方，因为这个墙皮啊，下边是用水泥抹的，上面是石灰的，根本挂不住空调。下边水泥还结实一些，用膨胀螺丝勉强能胀住。不知道大家在农村安空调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处理？有好的方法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